受到排陆台风的影响，在宜兰的太平山，从今天凌晨开始狂风暴雨。更多内容我们交给记者洪杰云来告诉大家。好，各位观众，画面中可以看到，在太平山的山区，目前是刮起了狂风暴雨。那马路两旁的路树被风吹得不断的左摇右摆，大雨也下个不停，就好像是从天上用倒的一样哦。今年的第11号台风白鹿台风，在稍早7点左右已经出陆了，宜花东地区首当其冲。那在宜兰海拔1900公尺的太平山上，从凌晨开始就是风雨不断。下面来看一下稍早的现场画面。好的，透过这个画面可以看到，雨势是相当的猛烈，打在车辆的挡风玻璃上面。那即使是坐在车内，也能感受到雨到底有多大哦。可以看到现场是空无一人。根据中央气象局的预估哦，在白天开始，台风带来的间歇性降雨会越来越明显。那宜花东地区甚至是高屏的山区都要严加戒备豪大雨的情形，提醒民众多加留意自身安全。没有需要的话，还是不要出门为妙。以上为转到的资讯。